突然暴风雨就来，遮阳棚被掀翻了。我们当时是怕那个遮阳棚翻了之后会砸到人，大家都去扶那个棚子，10分钟左右吧。后来风就小了一点，大家都散了。视频里那个大哥，他应该是喝酒或吹风了，导致他就吐了，还在坚持着扶着。我就觉得挺有安全感的，挺有正能量的。